继续来关心，咱陆军国军昨昏是伫屏东进行天马操演，嘛有大型的飞弹的实弹训练。头一届用悍马车载飞弹会当刷叮当，要来提悬机动性。国军兄弟专线标准是发射开关，弹射飞弹将准击到海上的目标，强大火力发出惊骇音波声。陆军第4作战区立兵海军陆战队反装甲电部队初3下昼伫屏东这片年度性实弹射击天马操演，悍马车载弹射2A 飞弹部署伫红色海保阵地，发射了后，官兵透过发射架的攻下标准区继续追踪，故以导线修正，才会当伫最后一刻击到海面动态目标，考验射手的功力，也安尼毋是100分把击到。半自动导引可以借由射手的修正来针对这个目标来实施立即的一个这个弹道改变。我们可以快速的移动我的这个车辆，那占领阵地之后，来快速做接底的这个动作。我第一次射击很震撼，对，因为有打中。其实这摆的射手拢是头一摆参演，一直讲经验真可贵。那弹射2A 亚速机巨弹后，明年咱国向比高买下1240粒的新型弹射2B的教会，采用更加先进的无线导引，射程也增加到4500公尺，有计强化5军战力。记者综合报道。